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的韩国留学通网。那么这节课呢，我们来继续讲啊，这个语法的第二部分的第二节课的这个两个语法。那么上节课呢，我们讲过了两个语法是什么呢？第一个是这个는한啊，는한呢是在什么什么的限度下，表示呢如果假设的这样一个意思啊，这个는한。那我们来翻译一下这个话啊，没有障碍的情况下呢，我一定会出席的啊。那么障碍怎么说呢？起掌啊。지장아지장이없다那么呢怎么说呢없는한제가꼭출석하겠습니다참석하겠습니다아我们看一下这个正确答案啊지장이없는한출석하겠습니다啊这个是我们去这个昨天讲过的第一个语法表示呢在什么什么的情况下这样的意思啊那我们看第二个我们学过的语法是什么呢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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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忙论哈故那么这个前面呢是要加这个名词的啊啊那么它还可以有这种表现方式呢是什么呢你呀加这个呢呀或者是你呀那么前面呢可以加这个名词也可以加什么动词也可以加形容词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句话怎么翻译呢不管啊漂亮还是不漂亮任何人呢都可以成为演员啊那么漂亮怎么说呢这个也不大也不大也不大呢是什么呢是一个形容词啊也不能呀那么什么呢아예쁘느냐모든사람들이모든누구나배우가될수있어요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正确答案啊예쁘냐예쁘냐아예쁘냐를什么呢盲顿하고누구든지배우가될수있다啊那么예쁘다呢是一个形容词后面可以直接加这个냐的예쁘냐아예쁘냐를盲顿하고盲顿是什么意思啊跟这个一样无论是漂亮还是不漂亮的任何人누구든지누구那都是一样的배우가될수있어요这个就是我们啊上节课的一个复习那么这节课呢我们要讲两个重要的语法一个是게냐마는一个是는마당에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这个게냐마는那么它前面可以加什么呢加动词啊也可以加形容词也可以加这个名词啊名词这里漏掉一个名词了那么动词跟形容词后面呢是直接加这个게냐마냐마는啊那么名词后面呢可以加这个이게냐마는啊那么表示什么呢게啊게表示呢怎么表示一个将来时啊那么这个마는表示一个什么呢表示一个